感谢大数据把这款耳机推送给了我，我的耳朵戴不住入耳式的耳机，耳夹式的耳机简直是我的福音。2个小球夹住耳朵，耳道不会被占用，佩戴舒适不伤耳，开启蓝牙自动连接，一键触控就能播放音乐。感受一下。哎，这声音，就感觉这个声音是真实存在于这个环境里的。好，我感觉这个声音它是绕着我走的耶。你知道这是什么耳机吗？这是什么呀？奈尔的新款 Blue 无线蓝牙耳机。